地上奔跑的高铁，速度居然可比肩飞机。近期，中国打造了一列震撼世界的超级列车，与真空管相配合之后，时速达1000公里，不论是速度还是载客量都完全不输飞机。那么，这列国产超级高铁是否连飞机都能给取代？而除了对这种列车的未来进行展望之外，对中国科研人员实现的这一工程成就，美国人也感到深深的不解：中国究竟咋做到的？中国这列超级列车究竟使用什么先进技术？